大家好，我是专心做思路讲解的小百科。抄作业前点个赞，10连全是双黄蛋。好的，我们来简单说一下长按的契约说这个新手活动的挑战1啊。这一关其实特别简单，我就简单说一说，再给大家放一个快进的录像就行了啊。首先是这个 BOSS 啊，这个波波它是不会移动的，就是原地在这待着。虽然射程很长，有5格，但是它不会动。然后呢，只有普攻能打5格，这个技能也打不了多少，一个暗连只能打2格。然后黑洞和大地震，你只要是所有人都在它的3格之外，那么它就放不出来所有技能，都放不出来了，你就给它瞟死就行了。如果说你是姐姐这种英雄，你可以超远距离，离得特别远就可以瞟它，把它给瞟死也可以啊。然后前面那些小兵其实也挺好打的，这两个也不会动啊，一左一右，左右护法，这两个也不会动。然后打它呢，就是飞兵直接飞过来怼他脸。就打就行了，就是你就算不打他，他打你反击死也能把他也能给他打死啊，就是还是挺简单的。阵容你就随便上就行了。然后我接下来给大家简单打一下，简单看一下就行了。后面呢稍微难一点的，我们再讲的详细一些。广告时间，答疑、加群、领礼包、找攻略、日常托管、带单带练、买开局号都可以来找小百科。好的，这样就顺利过关了啊！谢谢大家，拜拜。